那我下去阴间的第一站呢，就先到了鬼门关。那一进鬼门关的时候呢，我就走了一条很长很长的路。那这一条路呢，就是黄泉路。那边的气场有比较乱，就是打架啦、抢夺啦，或者说互相伤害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林阿寿，欢迎来到神坛大小事。那今天我们要谈的是人死后7天我们会往哪边走，然后呢会去到什么地方。那这一集我就是要跟大家来分享我去到阴间所看到的景象。首先呢，人一断气呢，那黑白无常他就会拿着铁链，然后就等在旁边。然后，但是他也不是说随便勾魂，他要拿着他那个生死簿，确认没有错误的话，他才会把这个往生者的灵魂给勾走。那我在医院呢，常常看到人还没有死的时候呢，那黑白无常就常常就在旁边等，准备要勾魂，然后带这些亡魂呢到阴间去报到。勾走之后呢，那黑白无常就会带这个亡魂呢，先到你地区的那个土地公，他要先让当地的土地公帮他除户。这个是我们人来出生跟死亡，我们都要经过我们那个管辖区的土地公，我们都要跟他报到，然后走的时候，他也会帮我们的名单抽离。因为有时候我要下去阴间，因为有时候要查一些功果，然后所以有时候会下去阴间游地府，然后要办事。那曾经有一次呢，有一个很好的朋友，他就是跟我讲说，他常梦到他爸爸过得很不好，就说希望我下去帮他的父亲。我就请南海观音就带我下去游地府。那我下去阴间的第一站呢，就先到了鬼门关。那鬼门关呢，就是到地府报到的第一关。那到那边的时候都要有个通行证。那当时呢，我是因为我的师父南海观音带我下去，那所以我就是有特权，就很快的通过了。如果说你没有通行证的话，就会被挡在门外，然后你就可能就变成了孤魂野鬼。自杀的人，他原本要活到80岁，但是呢，你40岁你就自杀了，然后呢，你这40年就要在那边当孤魂野鬼，那没有皈依，也没有去处，你的阳寿都要把它整个过完，你才能拿到那个通行证，你才可以真的到阴间去报到。那一进鬼门关的时候呢，我就走了一条很长很长的路。那这一条路呢，就是黄泉路。那边的气场有比较乱，就是打架啦、抢夺啦，或者说互相伤害，或者是言语攻击。这里的气场比较乱，因为大家都还没有审判，大家都只是在黄泉路上就开始要去报到而已。那像这一种以前呢，为什么会有的人说我先在黄泉路上等你，就是类似这样的情况，就是我底下两座楼先等你啊呢。这有时候也会在黄泉路上会找到自己的亲人。那一般的那个往生者，如果他走黄泉路的话，那一般大概要走的话，可能要2-3天以我们正常人的可能要2-3天，因为它还蛮长的。然后，但是呢，可能我是因为有南海观音带我下去，所以我就很快的通过去。这个黄泉路我走到尽头的时候，我又看到了望乡台。然后我知道那很多人就是他往生之后，他可以从望乡台那边看到自己的亲人，看到以前他自己的住家。然后这里的时候，真的我们那个亡灵啊，他就一直越来越清醒，越来越知道说自己已经往生了。那你有去看那个望乡台吗？你有看到什么？我有看到很多人在看，但是不是我自己去那边看，但是我有看到，他就写望乡台这样。真的有3个字在那里？真的有望乡台，对。我们在那个望乡台，然后看到阳世间的亲人，看到我们以前住的地方，那时候我们人就是往生的那个魂才会开始感到难过，因为刚开始我为什么开始很难过？因为你想要回去又回不去。你想要融入到你原本的生活，又没办法回去。好，然后这里已经开始非常清楚知道我们自己已经往生了。那接下来呢，我就走到奈何桥。然后我要走奈何桥的时候，我就先看到桥下有很多小石堆，那很多那些好像被拿掉的，或者是要投胎没有完成投胎的那些小怨灵，就是一些小朋友，那些冤灵啊，都在那个奈何桥下旁边的小石堆，在那边玩石头。那真的，所以像这一点的话，就奉劝大家说，你不要生小孩的话，你就不要去怀孕，不要怀孕了，然后再去拿小孩子。他们真的那个灵非常痛苦，所以他怨念会很深，而且他们都会很痛苦的在那边等待
也要重新去排队吗？对，他又要重新去排队，而且他又要很孤单的在那边一直玩石头，那边一直等，一直等。可是那边不是有很多小朋友，他这样会孤单吗？但是其实他们都是一个很独立的个体，就是你也在等你的，我也在等我的，所以他们其实是互相不相干的。他们只是说你等你的，我等我的，然后大家都是不可预知的未来，所以他们是很痛苦的。而且你知道，你又被拿掉，你已经去投胎，你又被拿掉了，那一种的刑罚会很重，所以你要等更久。譬如说，你上一次的轮回，你大概等了20年，可是你又被拿掉的话，你可能要 double 就等60年。为什么？他那种刑罚很重。你说罚在小孩身上吗？罚在小孩身上，就是没有错，可能是父母的错，可是那个刑罚会加重在我的身上，所以变成我会等更久。奈何桥走完之后呢，你就会看到，就是已经到了阴曹地府了。一进那个阴曹地府的时候，你就会看到一个很大的因果镜，然后那个因果镜呢，那旁边就是当然有一些鬼差，然后还有文武判官，他就会在那边先挡住你，就会让你先看到你在阳世间呢所做的任何的好事跟坏事，那因果镜就会照得很清楚。那从他到鬼门关报到，然后一直走到因果镜，然后这整个流程走完就大概是7天。这个时间点的话，那阎王他会特别允许你回去看你的亲人半天的时间没有很长哦，就跟当兵放假一样，他就大概只有半宿的时间，让你可以回去看你的亲人。看完亲人，你一定要再回来报到。如果说我们没有回来报到的话，那真的就是要再受处罚。那我一到阴曹地府的时候，我看到的景象就是，他那个灯就是很昏暗，然后就是一般我们那个开小灯那个橘色的灯。然后那边的人都没有生气，他不是生病，可是每个人都很慵懒。我第一个看到的就是秦广王，那我有跟他说我的来意，我就说我要见什么人。然后呢，秦广王他就有恩准，因为我是南海观音带我下去，然后后来他就请鬼差帮忙，就把人带上来，就是跟我见面这样。然后当时呢，他被用那个卡靠秋考就靠屌那当下我就很难过。那也基于对朋友的一些情谊，然后我就跟阿北说，你放心，我今天带我的师父下来，我今天是要来帮你，你也不用怕。然后呢，我当下我有跟秦广王，跟后来他有帮我呈报上去，那阎罗王就是当时我跟他谈条件，我成就你这个心愿，但是呢，你回到阳世间的时候，你会有5年的运气非常不好，你会过得非常非常辛苦，你要拿你自己的功果来交换。那当下我就答应他了，然后我就帮阿伯，就是把那个卡靠秋考就全部都解开。然后当下那个阿伯有得到帮助之后，我跟阿伯说，你赶快，你不要回头，你就拿你的功德，你赶快再去排队。今天我对你的帮助就到这边，然后我们就此别过，你不要再回头。人死后呢，所有的钱财跟所有你所拥有的东西，全部都会留在人世间。那只有因跟果，还有功跟过，才会跟着我们一起去轮回。那所以在这边呢，就奉劝大家要多做好事。我们做的好事跟坏事，那因果镜都会照得非常非常的清楚。以上就是跟大家分享。